发财！哎，弄，别弄我啊！我脚心痒，脚心痒。你弄不弄我干啥呀？来，给你发，我们拍个照，记账。煎饼的味道，是不是小鱼干的味道？痒，招财！我打一下，我生气了啊！你别弄我，我打一下脚，我就打一下脚，我打一下，这个，好了，和谐，说好的和谐呢？啊！招财！干啥呀你？我打会儿脚，你干啥呀？